有一个人家里养了个鹦鹉，很可爱。有一个来访的朋友到了这个女主人的家里，他说：“你家的鹦鹉是不是病了？因为老在那里咳嗽，看起来很痛苦的样子。”主人呢一听十分紧张，等客人走了之后呢，就带着鹦鹉呢去看兽医了。查了半天呢，鹦鹉一点毛病都没有。那么鹦鹉又是怎么会咳嗽的呢？最后才发现，它不是真正的咳嗽，而是在学这个女主人抽烟抽得很凶的时候，他的那种咳嗽声。学佛人应该知道，现在有很多人当出现在生活当中有矛盾或者问题的时候，他们总是把目光先盯在别人的身上，就像刚才那个女主人一样，她咳嗽，她觉得都是她的问题，没想到是她自己自身的问题。一般的人都是指责对方的错误和过失，也许真正的原因就是在自己身上，只是我们从来都以为自己不会做错事情，所以我们根本就不会觉察到自己的毛病，更不会自己去改正它。中华传统文化当中讲到，己不正焉能正人，所以修心必须要自修，然后才能度人。在家中的行为举止直接影响到你的孩子，如果爸爸妈妈像菩萨，孩子一定是个小菩萨，所以要像菩萨，你才能让别人跟着你修。奉劝所有出去度别人的人都要懂得一个道理，我们要度别人，自己首先要像个菩萨。在家里要想让先生跟你学，你要先像菩萨，先生才会感动。榜样的力量那是无穷的。